本视频属于悠悠白书，未经允许，请勿搬运、妄献，不负相思意第5集。魏婴听到后只笑了笑，他今年参加大比只是为了蓝湛，不然以他的修为，根本是欺负别人。2年前，魏婴在聂家的管理范围内实战，和一群魔兽斗了2天2夜，他身受重伤，关键时刻陈情突然中解救了他一命。从此，各世家弟子对他的追捧更是达到了一个新的高度，而他也明白了终结的意义。这次大比因为魏婴的缘故，各世家弟子热情高涨了很多，他们都想见识一下陈情终结的实力。当然，蓝湛的参加也很受期待，但他们还是一致觉得魏婴肯定能赢。只有知道实情的金子轩和温潮不为蓝湛担心，反正除非蓝湛放水，否则魏婴很难赢他。这次大比金家因为特殊原因，把1对1比试安排在第1位。2人一路过5关斩6将，终于在最终的决胜场上碰到了。蓝湛的武器有2个，一个是经常使用的碧晨剑，还有一个是忘机琴。碧晨10解状态就是一把普通的铁剑，0解状态是一把白色有花纹的剑，忘机琴10解状态是一把棕色的古琴，0解状态是一把白色的古琴。蓝湛平时在战场上喜欢用碧晨剑，只有和人合作或特殊时刻才会用忘机琴。魏婴的武器同样也是2个，一把剑名为随便，一根陈情笛。随便10解状态就是普通的铁剑，0解状态是一把带灰黑色藤纹的剑，陈情笛10解状态是一根深色的竹笛，0解状态是一根黑色的玉笛。陈情笛虽然终解了，但魏婴从未在人前使用过这个技能。魏婴和蓝湛的修为都很不错，尤其是蓝湛，经过多年的战场厮杀，剑气非常锋锐。而且魏婴上一场对手是金子轩，赢了之后江城他们说的话太难听了，这让护短的蓝湛非常不舒服，所以他决心拿下这场比试，就算对手是魏婴也一样。在蓝湛的步步紧逼之下，魏婴只好祭出了陈情，原本他没打算用陈情对付蓝湛的。魏无羡，你叫本大爷出来就是为了对付小寨儿？你是脑子被门夹了，还是觉得本大爷脾气好？陈情终结后，比试场上就多了一个和魏婴很像的人，只是看起来比较嚣张跋扈，穿着黑色的衣服漂浮在空中。就在大家都感到震惊疑惑时，魏婴开口道：“陈情，你别闹了，这是正经的比试，这儿肯定也希望我用全力的。”听了魏婴的话，大家才明白过来，原来这就是陈情笛终结后的状态了。陈情懒得看魏婴，他飞到蓝湛的面前：“你好啊，小寨儿，我们又见面了。都怪魏无羡这么久才放我出来，不然我早就能与你认识了。”蓝湛看着陈情眨了眨眼睛，很高兴认识你，不过现在是在比试，你还是回去吧。陈情在蓝湛这里吃瘪了也没不高兴，因为他把一切都怪到了魏无羡的头上。再次开打之后，魏婴的实力提升了很多，只是陈情有些无精打采，偶尔出手一次还都是给魏婴解围的。蓝湛觉得这样下去不行，陈情虽然不大攻击他，但会帮魏婴，时间长了他会因为疲惫而输，所以他当即就终结了碧晨剑。碧晨和陈情不一样，是属于剑狠话不多的类型，一出来就直接放大招进攻。在围观的弟子还没有发出惊叹的时候，他已经和魏婴、陈情过招了几个来回。原来蓝忘机的碧晨剑也终结了，怎么从来都没听说过呢？驱魔联盟那边瞒得也太好了吧？说起来，他也是世家子弟呢，不为家族做贡献，却去什么都不是的驱魔联盟做任务，真不知道蓝家是怎么想的。这次大比过后，蓝家应该不会再放人了，毕竟他可是蓝家修为最高的人没有之一。废话，我要是蓝家当家人，也不会放任这样的人才流落到别人手上。其实说起来，蓝忘机和少主挺配的，至少修为方面对少主就是一个助力。以后少主要是上战场，有这样一位队友或是夫人在身边，安全就有保障多了。
围观的人在谈论着蓝湛，其他人也都附和着。温朝听了却想笑，他兄弟凭什么只为保护某一个人而存在？他的理想，这些世家子弟永远都不会懂，也难怪小湛父母去世这么久了，还被人议论纷纷。他们就是日子过好了，每天吃饱了撑得慌，不说些闲话就没什么作用了。魏魏兄弟，你是真的想要我命呀？好歹我们在武器库里也共存了那么久，有爱一点行不？陈情一直拉着碧晨说话，烦，不想打就带着你的废材主人认输，我是不可能输的。碧晨穿着白衣，神情清冷不似凡人，只是打起架来非常不要命。陈情对着碧晨就没有像对着蓝湛那么好的耐心了，这我可做不到，不过嘛，控制住你我还是可以做到的。陈情一边奏笛控制碧晨，一边帮魏无羡提升修为，要不怎么说控制系法器作用大呢？碧晨虽然能挣脱陈情的控制，但需要时间，可是比试不等人。蓝湛不想认输，只好也祭出了忘机琴。忘机和碧晨不一样，虽然都长得和蓝湛一样的相貌，但他是真的仙人之姿，一身宽白袍加蓝外衫，整个人温柔端庄，琴声也很优雅，没一会儿就让碧晨脱离了陈情的控制。陈情看着忘机出神，碧晨也看了一眼忘机，忘机笑道：速战速决。之后就真的是快速结束这场比试了。魏婴被逼到台下时，还是忘机帮了他一把，让他不至于那么狼狈。当然忘机是为了蓝湛着想，其实真说起来，武器的情绪就是主人内心的真实情绪被放大了，不然怎么说是武器拟人呢？你的就是主人呀。因为蓝湛的2个武器都终结了，这次大比他也出尽了风头。大比过后，蓝启仁找蓝湛谈话，现在真是出息了，什么都不和家里说，你说你好好的世家子弟不做，跑去给别人杀魔兽，他们能给你什么？蓝启仁看着面前的侄儿，语气不善地呵斥道。在别人眼里，蓝启仁是那种德高望重、学富五车、有修养的老先生，但在蓝湛面前，他从来都是严厉痛斥的。就像这次，他明明就是想留下蓝湛的，但还是忍不住说了他一顿。蓝湛嘴上沉默，心里却不屑，他已经不是从前的小孩子了，他想走谁都拦不住，也没必要和蓝家正面对抗，说不定有反效果。怎么哑巴了？出去几年人都野了？长辈问话都不理了？蓝启仁看蓝湛一副什么都不在意的样子，又有些生气了。蓝湛这才开口说道：杀魔兽是我们作为修士的责任，并不是为了得到什么东西。我想像我父母一样，为守护大家终身奋斗在前线。蓝启仁一听到蓝湛提起他父母，心里就有火。好呀，从小到大我教的你都听不进去，就和你母亲一样狭隘自私，只顾自己，以后你也不要说自己是蓝家人了。我蓝家没有你这样只顾眼前利益，不管长久规划的子弟。蓝湛就知道叔父会是这个态度，我母亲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为什么要被你们这样对待？他一生都被奉献给了蓝家，上战场杀魔兽也是尽心尽力，一个死在战场上的英雄，到底哪里狭隘自私了？蓝湛本不想说那么多的，只是他实在忍不住了。凭什么他母亲一生光明磊落、侠义心肠，到头来要被人这样评论？他作为儿子，就算不能改变别人的想法，也不能任由别人在他面前说他坏话，而什么都不做不说。蓝启仁被蓝湛的反驳气得直咳嗽，蓝湛也没管他，自己先离开了，反正他们之间就没什么话好说的。蓝启仁找过蓝湛的第2天，蓝曦臣也来找他谈心了。忘机长大了不少，也比以前更厉害了。这些年在外面过得很苦吧？要我说，不管怎样，还是自己家里好。蓝曦臣语气温和地对蓝湛说道，他一向都接人待物温和有礼，好像蓝湛不是他亲弟弟一样。蓝湛只听了一句就明白他的想法了，不就是怕自己留下来和魏婴在一起吗？苦是苦了点，但很充实，也更能做实事。蓝曦臣笑了笑，忘机一向聪慧，修为又高，兄长就没那么自由了，
协助叔父管着兰家都忙不过来，根本没有多余的时间想别的事。蓝湛看了他一眼，低眸回道：“兄长辛苦了。”蓝曦臣又笑道：“辛苦倒不至于，这是我作为家主该做的。”